全球战友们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新中国联邦旧金山量子农场的直播节目量子快报每周热评。我们是消灭邪恶中国共产党的新中国人。现在是美西时间2025年9月15号星期一，大家好，我是 Amy。今天是第52期的节目，我们将为大家回顾和点评过去一周精彩而重要的灭共资讯。首先我们来看第一则的消息。英国《每日电讯报》9月7号报道，根据《卫报》和《华尔街日报》引述的卫星图像分析显示，中共它正在东部沿海大规模兴建海军与航空基础设施，提升对台湾行动的部署能力。福建沿海已经建有2栖登陆舰码头与直升机的空域设施，可快速运输部队并实施火力支援。另外，温州湾拥有超过1英里长的巨型码头，可停靠装甲车登陆舰和后勤舰艇。多座的民用机场，比如厦门的强安国际机场与福州扩建的机场，都具备变身军用枢纽的条件，具备运行滑行道、机库与后勤仓储。一旦爆发战争的话，可迅速转为军事用途。这些设施凸显了中共对台的长期规划，就是通过分散部署海陆空的力量，提高对台湾的战术和后勤的灵活性。好的，我们看从总体来看的话，中共在东南沿海系统性的扩建军事基础设施，绝对不是临时动作而是长期战略布局的一部分。中共采取的是多点分散的模式。这样部署的特点呢是灵活风险呢也降低了，更难被对手一击就摧毁另外，中共用的是军民融合来做幌子，很多看上去表面是民用的机场码头，其实它都具备在战时迅速转换为对外作战的力量。比如翔安机场离金门岛只有 3.7 公里，它的地理位置和它的物流潜力都可以在冲突发生的初期发挥关键作用。中共用的这种灵活性比单纯的军用基地更具有威胁作用，也让局势的预测变得更加的复杂。所以这很明显了，中共它释放的是一个很强的战略信号，就是要攻打台湾已经箭在弦上，这已经不是一个口头的威慑，而是实打实的作战部署。国际社会要提高警惕，并做好应战的准备。好的，我们来看第二则的消息，和新冠病毒疫苗真相相关的重磅消息。Slate News 9月7号报道，由 David J. Spector 博士领衔的同行评审研究揭示，新冠 mRNA 疫苗中含有促癌基因序列。
这项研究分析了加拿大安大略省药房提供的32瓶疫苗，其中包括辉瑞疫苗10瓶，莫德纳疫苗22瓶。研究发现，辉瑞疫苗含有 SV40 启动子和增强子序列，该序列与癌症加速发展有相关联，而且残留的 DNA 含量远远超过了 FDA 和 WHO 的安全标准。其中，辉瑞疫苗超标了36到153倍，莫德纳疫苗超标了112倍到627倍。这些 DNA 片段被脂质纳米颗粒保护，可能会直接进入人体细胞，增加基因组不稳定和长期癌症的风险。这些发现引发了科学界对疫苗安全性的严重担忧。好的，我们的郭先生几年前已经告诉全世界，新冠疫苗有毒，新冠疫苗会致癌。我们一起来听听7哥这一段的小视频。最夸张的事情，你看看我从昨天试了那个直播完到现在，就看到全世界各国的白血病心肌梗炎病，突然间的各种癌症，都是从一个平均1个月60个，就是2位数，突然达成个10、百、千、万、10万，6位数，很快就到8位数。你看到这的时候，你心真难受，你也真害怕，这个世界有多恐惧。但是没办法没办法就像我们的战友，是吧？父亲也是40几岁40几岁，咱们的战友才真正的是年轻的很就跟这个中人似的，20多岁，突然爸爸检查心肌炎，说爸爸啥病都没有，然后就说你看看这打了2针，那你咋弄啊？是吧？你看看像湖南的，还有像这个湖北的、福建的，还有绥芬河的，都是妈妈得白血病，你就很吓人。妈妈、爸爸、哥哥得白血病，而且得了病吧，检查都一样，都是什么骨髓炎白血病，什么髓什么炎白血病都一样，而且都是打了科兴的疫苗，而且都是打2针，都没有打3针的，这就太吓人了，是吧？好，这些研究呢，完全验证了7哥当年那个爆料可以想象7哥当时是顶着多大的压力全世界第一个站出来告诉大家疫苗有毒，不要打疫苗。那么当时相信7哥的没有打苗的逃过了这一劫都是我们新中国联邦战友最珍贵的财富，也是我们最应该感谢郭先生的。其实现在这份研究报告出来最大冲击的不是实验室里面所谓的那些专业数据，而是它背后所揭示的监管漏洞了。为什么这么关键的信息没有在疫苗上市之前给披露出来呢？为什么没有让公众有知情权呢？谁在隐瞒呢？整个审批和监管的体系都是黑箱操作的。其实公众对疫苗的信任本来是建立在一个科学和监管这个双重保障之上的，还有就是对政府的信任的这个基础之上的。而现在疫苗的真相已经是越来越浮出水面了。无论是政府还是监管部门，还有所谓那些权威的专家，都迟迟没有给出一个清晰明了的解释都没有去追究责任。那这就不是一个科学的问题，而是社会信任危机的一个问题了。但是我们都知道，这个疫苗归根到底就是国际黑暗势力操控的非常邪恶的人口减少和人口灭绝的一个计划，而中共就是这个邪恶计划的主要参与者和执行者。所以中共不灭的话，我们没有一个人是安全的。好的，我们再看下一则的消息，关于中共通过实验室对美国发动电子超限战的消息。路透社9月9号报道，美国国家电信与信息管理局 NTIA 在2025年9月8号宣布启动一项新的程序，禁止部分中共国实验室参与美国电子产品的安全测试和认证流程。NTIA 表示，这一个举动是为了防范国家安全风险，特别是担心中共国的实验室可能会影响美国关键通讯设备的安全性。
另外，这一个程序也将审查外国实验室是否符合美国的技术标准和信任要求。涉及的产品呢，包括路由器、交换机、无线电设备，尤其是用于政府和关键基础设施的设备。如果某些中共的实验室被认定为不可信任的话，将会排除在美国产品的认证流程之外。好了，现在美国国家电信与信息管理局要在国家安全这个框架下重新对技术认证进行审查，审查有没有受潜在的敌对势力的影响。那重点就是针对中共的实验室。而现在全球大概有75%的电子产品的检测呢，是依赖中共国的实验室做的。而美国的这一个政策对国际技术交流合作与认证的这个流程呢，将会是一个颠覆性的影响。这标志着美国对中共实验室在电子产品测试与认证环节的信任度已经是显著下降，特别是涉及政府和关键基础设施的通讯设备方面，是吧？很简单美国不再信任你中共了这已经不是一个技术标准的调整，而是美国它要重新考量地缘政治的安全和供应链安全了。而我们的郭先生在几年前已经说了，中美脱钩，而现在此时此刻就是中美科技脱钩。中共一旦没有了美国的高科技支持的话，墙内所有一切的电子设备都会迅速回到17时代。中共的嚣张完全是一个纸老虎。好的，接下来我们看下一则的消息，有关中共网络黑客攻击的一个消息。美国国会中共问题特别委员会9月8号发布了一份声明，声明揭示中共支持的网络间谍活动正持续锁定与美国对华贸易政策相关的关键机构和人士。委员会确认一系列有针对性的网络攻击都和中共有关联。攻击的目标包括有美国政府机构、商业组织、华盛顿特区的律师事务所和智库，还有包括至少一个外国政府。黑客冒充了美国国会中共问题特别委员会主席约翰·穆勒纳尔发送的钓鱼邮件，诱导收件人点击一个恶意链接或者是一个文件，从而窃取系统的访问权限。攻击者利用云服务和开发工具隐蔽行踪窃取一些秘密的敏感数据。这一类的行为被认定为国家支持的情报技术，具有很高的专业性。好的，关于中共黑客对美国的威胁，郭先生早就预警了，我们一起来回顾一下郭先生这一段的小视频。马化腾这个微信能在西方这个开通能在这流行，你真的觉得西方只是让人大跌眼镜的？真的是个人都知道它是共产党的情报软件。你只要下载了微信，你下载了什么知乎这种软件，你只要上中国百度或者香港凤凰手机飞机，手机就废了。你走到天涯海角，你开机关机，他都知道你在哪，而且是自然报告。在北京的西山的西部，在凤凰岭，那是几十万人就盯着美国的手机，美国的所有手机他都能监听，一点秘密都没有。所以很多战友一弄这么多给新中国联邦来说，哎呀，我的个人信息，战友们，如果你要觉得个人信息是你加入爆料革命一条，你千万不要加入爆料革命，你最好远离远点新中国联邦保护不了任何的个人信息，我再重申一遍新中国联邦保护不了任何个人信息，任何保护不了，你要不然你就别加入，我们保护不了。你共产党这么一个邪恶独裁，把整个人类的手机都监听了，全西方白人都使用微信手机，还要到抖音。抖音是100%，他为啥不在总部不在这个美国呀？像那个多维，是吧？多维那网站呢，就是共产党的间谍还干他做假证呢。他总部在北京是吧？你为啥要看他的东西他100%是有毒就这么简单的，你为啥要去用呢？所以说，微信是一个技术的一个武器，叫技术网络核武器。你谁沾就是自作死亡。第二，现在只要共产党的软件，美国、印度各国已经公告过了，所有中国软件都不安全。那你要用，你觉得啥都知道了，你觉得你个人信息重要吗？新中国联邦呢，你安全，你不打疫苗，那拥有可以从0到几亿、几十亿富翁，但是真的不能保证你你的无知让新中国联邦去买单。好，从这一次的事件就可以看出这绝对不是一个普通黑客在偷盗信息那么简单了。这里有2点是非常的清晰。第一点它是带有非常鲜明的国
家支持的特征的。无论是目标的精准性还是行动的隐蔽性，那些都不是一般民间的黑客能够做到的只有在国家层面的资源支持和情报体系的支持之下才有可能组织出这么高规格的攻击来的那第二点是，这种攻击的手法和规模远远超出了常见的网络犯罪的一个范畴了。一般的黑客他只是为了钱图的是一个短期的利益。但是这一次的行动，它针对的目标呢是涉及美中贸易政策的关键机构和个人黑客的目的是要拿情报的，是情报渗透和战略操控的。这已经不是犯罪，这是网络战的一个逻辑了。所以我们可以说，这完全是一次典型的国家级别的间谍行动本质就是数字战场上一次的较量。其实他提醒了美国和其他国家，网络空间早已经成为大国博弈的一个主战场了。失去了这个战场不是丢失数据那么简单，很可能就是直接威胁到一个国家的战略安全了，可以随时对美国、对西方国家造成实质性的打击了。好的，我们再来关注下一个消息，这是我们郭文贵先生传出的重要情报。第一点，在93阅兵之前，习近平曾经对普京和金正恩说，川普执政也就这几年的时间，我们几个等也能把川普给等死随后就有了他们呢关于器官移植和活到150岁的一个对话。第二点呢是法国和德国出现了退出欧盟的呼声，如果任何一方退出的话，可能导致欧盟的整体瓦解，欧元会消失，俄罗斯会成为欧洲最大的军事强国，俄罗斯会联手中共，逐一击破欧洲国家。之前西方把前苏联给解体了，普京一直要报仇，他在推动欧盟的解体第三点，中共储备了超过3万吨的黄金中共会联合金砖国和其他国家，正在构建一个可以替代美元的货币体系。而美国呢？美国目前的债务已经高达37万亿美元。如果美元崩溃的话，中共可能会煽动内乱导致加州、德州等等这些州份寻求独立，美国面临解体。第四点，我们新中国联邦掌握情报，并阻止中共和俄罗斯的计划。郭先生在帮美国拿出对策。好的，郭先生传出的这个情报非常的震撼一方面就表明了中共、俄罗斯和朝鲜计划采取拖延战术，避免正面的冲突他们也知道正面打美国是打不过的，所以他们要等待川普任期结束之后或者是等待美国的内部混乱来削弱美国的全球影响力。另一方面如果法国或者德国退出了欧盟欧盟的经济或者政治会受到重创，而欧盟其他国家呢，比如葡萄牙、意大利、希腊、西班牙这些国家，他们本来的债务就很高比如意大利，它的债务已经超过了 GDP 的140%了。如果欧元崩溃，可能会引发债务违约潮。如果欧盟解体的话，俄罗斯会成为欧洲最大的军事力量。而中共它会通过一带一路的投资和人民币结算来填补欧盟的真空，那整个欧洲就是中共和俄罗斯说了算了。另外，如果美元崩溃的话，那全球金融秩序就会推倒重来。中共带着金砖国家搞的这个人民币国际化和黄金储备，就是要挑战西方的。这个情报它的重要价值在于透露了中俄朝3个邪恶轴心国的一个长期战略，就是通过耐心等死川普，通过经济战干掉美元。第三就是政治渗透搞欧盟分裂，搞乱美国。这3个邪恶轴心国的目的就是要颠覆西方文明秩序，准备在川普任期之后重塑全球的金融和权力格局。习近平的野心就是要统治全世界。那么世界怎么应对中共的野心和威胁呢？这真的离不开咱们新中联邦，咱们的郭先生了。好的，我们再来看一下 TDCCP 有关的一个消息。99 Bitcoins 9月8号报道，目前全球的加密货币市场有几款表现非常突出的新兴迷因币，
投资潜力非常大。报道指出，在比特币和以太坊的价格停滞不涨的时候，迷因币板块逆势上涨啊，这是投资者寻找另外一个高回报的机会。其中，在索拉拉链上交易的 TDCCP 近期的涨幅高达 36%。从技术图形显示， TDCCP 有望再涨 200%。 TDCCP 作为新中国联邦以灭共理念为核心价值的迷因币，将会随着社区的稳健发展和全球灭共理念的传播，它真正的价值会进一步的显现出来。好，这是一个非常利好的消息啊！根据新中国联邦负责 TDCCP 项目的战友汇报啊，TDCCP 新的团队将会专注于决策与钱包管理的负责人是完全分离的，所有决策是经过多方的监督和审核，形成更成熟的方案，以最大化来保护战友的利益。这是团队走向专业化和系统化的重要一步，也是 TDCCP 未来发展的一个重要保障。另外，在93阅兵的大直播期间， TDCCP 团队建立了多个新的交易池，并进行流动性操作。未来用户还可以用法币直接购买 TDCCP 这是一个很大的利好消息，因为现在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买 TDCCP 这中间的购买程序其实挺复杂的。如果这个问题能解决的话，我相信会有更多的人进来支持，我们的用户基数也会大大的提高。另外， TDCCP 团队正在筹备一档直播节目，用自媒体的力量宣传 TDCCP， 宣传灭共的理念。TDCCP 的目标就是把空气币变为有实体价值的资产，就是转化为真正有实际应用价值的资产。这是 TDCCP 和其他迷因币最大的不同，因为空气币它是没有实际价值的，纯投机炒作的，而咱们的 TDCCP 则完全不同。我相信新中国联邦社群有这样的基础和条件，未来一定可以打造出价值非凡、基于灭共理念之上的 TDCCP 灭共币。只要是相信中共必将被灭，那么 TDCCP 的长期价值也就毋庸置疑了。这是我们灭共社区真正的核心基石也是 TDCCP 的核心价值所在。好的，我们看下一则的消息。CNN 9月10号报道，美国与日本正在上星期四正式启动了为期2周的决心龙联合军演。演练的重点是远程打击与联合指挥能力并首次部署了可覆盖中共国大陆的导弹系统，凸显了两国在安全合作上的升级。演习还涵盖了海上、空中和地面多维度的协助，以提升美日两军在印太地区的联合作战与快速反应能力。本次演习在日本的西南部举行，包括有实弹射击、远程导弹部署和反舰作战演练，规模创了历年之最。分析认为，这一举措是美国和日本应对中共日益强硬的军事姿态发出的重要信号。好，美日军演并且首次覆盖到了中国大陆这是很大的一个事情这是体现了美日同盟在印太安全框架之下一个很深度的合作，同时也释放出一个很强烈的战略威慑信号，回应了中共在东海、南海的军事扩张。这次演习的地址选在冲绳和石垣岛靠近台湾和第一岛链，它是有很高的地缘政治的象征意义的。美方强调演习的目的呢是磨练作战能力，但是美军部署的这个导弹系统和火箭炮它已经超出了传统的防御范畴了。实际上它是一个实战化的准备。值得关注的是在演习之前，美中两国的国防部长举行了视频通话，这是看上去有个沟通吧但实际上美日的军事演习更具有一个战略表态的意味战争的这个硝烟已经越来越浓了。
好的，我们再来关注美国提出的与中共国政治犯有关的一个法案。美国新泽西州众议院克里斯·史密斯9月11号提出了一个 Freedom for 高制成 Act 推动中共及香港当局释放因人权与言论自由遭受拘押的政治犯。法案呢以人权律师高制成来命名，他自2017年开始已经失踪了。法案要求美国国务院要汇报自2006年以来的营救努力，并在今后所有的对华外交接触中纳入政治犯的议题，同时设有专责的人员与政治犯的家属联络。史密斯强调，关注政治犯是道义与国家利益所在，持续的国际倡导有助改善政治犯的待遇，缩短刑期，甚至促成释放。他呼吁美方不要遗忘为自由而发声的这一群人。好的，美国众议院史密斯提出的这个法案意义是非常大的，是对中共国人权状况的一个很好的回应。高志成作为中国最具代表性的人权律师之一，他已经失踪8年了，成为中共打压言论自由与法律正义的一个象征了。那么这个法案的意义在哪里呢？它在于显示了美方正在试图将人权的议题变成一个制度化、常态化，并且把它嵌入到中美双边关系之中了。这个法案的提出既是道义上的声援，也体现出美国在全球的人权议题上的一个战略布局。史密斯强调政治犯的命运不管关乎到人道，还关乎到美国的国家利益与价值观的竞争。在美中关系日益紧张的情况下，这个举动会加剧中美双方在意识形态和制度模式上的一个对抗。但是这也可能为那些被拘押的人带来国际关注和实际的改善。好的，我们再来看下一则的消息，这是关于中共严苛的言论审查的一个消息。中共的监控产业正在加速向海外扩张，它的核心是通过防火长城等等这些系统输出网络控制的能力。相关企业已经向哈萨克斯坦、巴基斯坦、埃塞俄比亚还有缅甸等国家的来出口这些设备。这些设备不仅是执行审查，还能监视甚至是拦截还有入侵网络流量。这些公司它是与科研机构和地方政府进行合作的，以商业化的运作方式来承接合同，将技术化来化作一个利润来作为一个来源。分析人士表示这种数字的威权主义服务已经形成一个产业链不再局限于中共国的国内控制。中共他想以外销的方式向全球扩散，对国际网络自由构成重大的挑战。好的，关于中共防火墙的信息，七哥之前也是谈的很多的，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视频。如果中国现在老百姓说你可以不负责任的选择共产党还是新中国联邦，选择爆料革命还是选择共产党，我告诉大家，你们自己去掰开脑子算一算，看看是选我们多，选共产党多。这话可不是我说的，是所谓老领导给中央写信就说的。如果让中国人把防火墙拆了，让中国人真的是继续下去，让他们有了选择，选现在郭文贵在海外搞的新中国联邦，还有选共产党，后果将是什么？后果是可能是倾倒性的选择新中国联邦，说共产党将比突尼斯当时的政府那小贩穆罕默德还有穆罕默德哈蒂比他那个当时司法部长还惨，比那个皇帝还惨，比卡利法还惨。为啥这么说我们？因为新中国联邦是中国人唯一在茫茫的黑夜中一个虚弱的希望和灯光。共产党那么多年，只要你有一个选择，共产党，再一个选择还是共产党。共产党错了，共产党对了，共产党犯罪了，你都要记住一条：共产党是伟大的，提亲娘亲不如党亲。如果第二条你发现党对你有伤害了，让你怀疑了，参照第一条。如果共产党真的是犯罪了，真的伤害你了，需要你奉书了，需要你把你家人奉献出来了，你还得参照第一条。但是现在中国人说，我还有一个选择，我有第4条，新中国联邦，这是事实啊。现在在中国大陆传播爆料革命和视频，像昨天晚上我收那么多信息，多少人？800万人，多少 IVP 啊？是其实这篇报道也是印证了七哥之前的爆料也是揭示了中共的监控技术已经在全球扩张了。中共的这个数字威权主义正在从国内的治理工具变成一个出口的监控手段了。中共甚至还把它当成一个商品来出口，形成一个跨国的产业链。
而防火长城啊，它代表的是一个网络控制，它不仅是拿来审查和封锁信息的，它还具备监视、拦截啊，甚至可以控制网络流量，是吧？而获得这些技术的这些国家啊，它当地的政府和科研机构，他们是混在一起，他们是以商业合同的形式来推动这个防火墙的技术啊，在当地的落地。所以中共的监控技术已经用一个去政治化的包装，还有利润驱动啊，来进行全球的扩张和全球的控制。这已经不是技术出口了，而是独裁政府啊拿来镇压异己的一个手段了。而且啊，中共还想拿这来输出它的独裁治理的一个理念模式的。如果中共一旦得逞的话，全球互联网的开放性和多样性啊将会被削弱，人民的言论自由、信息自由啊也会成为一个玩笑了。好的，我们来看今天最后一则的消息。美国总统川普9月13号通过社交媒体发出一封公开信啊，川普表示他自己已经准备了对俄罗斯进行一个重大制裁，前提是所有北约国啊必须一致同意，并同时采取行动，全面停止购买俄罗斯石油。川普指出，北约在对俄罗斯的立场上缺乏100%的承诺，而北约持续的购买俄罗斯的石油，削弱了西方的谈判力量。川普建议北约应整体的对中共国征收50%到100%的关税，并在俄乌战争结束之后撤销这个关税政策。这有助于削弱中共对俄罗斯的影响力，加快结束这场致命但是荒谬的战争。川普强调，这并非他的战争，而是拜登和泽连斯基的战争。川普的这一个举动目的呢，是要阻止冲突进一步的扩大，并拯救成千上万的生命。川普总统的这个表态啊，不仅是凸显了川普对北约内部的分歧啊非常的不满，也反映了川普总统已经将中俄关系视为一个战争延续的关键点了。事实上啊，不止美国啊，欧洲也知道中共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一个主要支持者。但即便是这样啊，欧洲恐怕啊也很难马上配合美国的建议的，因为欧洲有很多国家和中共国的贸易关系啊太密切了。欧洲啊有很多国家是被中共给深度渗透了，所以北约国家啊，我估计在短期之内恐怕不会提高啊对中共国的关税。不过呢啊，只要这个提议提出来了，就会慢慢的有国家会推进的啊，这是推进欧洲和中共国贸易脱钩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但是无论如何啊，脱钩的这个趋势已经不可避免了。好的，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啊。最后我要说的是，中国共产党是全世界灾难的根源，全球灭共的趋势如火如荼，只有消灭中国共产党才能拯救全人类，而加入新中国联邦是中国人自救的最佳选择。大家可以扫描我们海报上的2维码，或者跟随我们 GET 的官方账号就能够联系到我们。好的，感谢大家收看旧金山量子农场本期的量子快报每周热评的节目，感谢我们今天节目的导播 Sima， 还有感谢王文哈哈啊，祝大家有愉快的一天，我们下周再见。